啊。就做一个有年味的才艺展示，你选什么？哎，画一幅画吧，我来。可以，为什咱么？先把这个放旁边好了，因为你不是之前说自己不是很擅长画画，挑那战自我是吗？心里。对，挑战一下自己，老鼠怎么画呀？可以看到后面我们的熟浪，就想画一个自己觉这样得吧，我有年味就的对这着它画一个。然后在你画的时候，我们另外有几个小问题要补充，关于好，春节的。可以可以。就是比如说，当你春节回到家，有亲戚家的小孩特别喜欢某明星，就前提是你那明星也是朋友，然后缠着你要明星签名，或者想跟 idol 语音电话呀什么的，怎么办？一般会说不认识。不认识。哎，但之前涛姐接受采访的时候说，她有一次跨年晚会的时候，有蹲在台边帮她的工作人员要你的合照，有那么一回事吗？其实是去那个，当时是海璐姐跟涛姐在一块儿，所以当时去拜访海璐姐的时候，涛姐也在。然后进去的时候，涛姐就让她的工作人员来合个影，这样子。那如果过年参加家庭聚会，饭桌上被长辈 cue 到表演节目，你一般会怎么样？一般会把电视机打开看回放，再播放一遍。所以你小时候有过这种被家长 cue 的这种恐惧吗？你表演节目这种？有，小时候因为有，小时候就有那个在训练嘛，所以就老会让我去表演节目这样。表演最多或唱最多的歌是啥？还记得吗？我都没有表演过。这么倔强。是的。那最后一个，都说鼠年开始是一个十二生肖轮回，你还记不记得12年前你多大，然后当时过年的场景？就12年前过年的场景。12年前我8岁，在干嘛？12年前过年应该就是，其实每年都一样，都是回老家嘛，就是去外婆家，然后去放鞭炮啊什么的这样。所以现在过年画面就是回老家放鞭炮。对，但现在肯定不会这么幼稚了。现在干嘛？如果现在就可以过年回家。现在过年回家一般都会就是陪爷爷奶奶啊，这样，就是会在家里蹲，蹲着，对，不会出去。躺着能秀就秀，就能躺着就站着这种。对对对。你现在画的怎么样？我快完成了。还满意吗？对自己这些画？还不错，有我正常的水平。差不多，我觉得。你觉得差不多了，然后就可以对我们镜头展示一下。好你把我那个鼠狼，你把我鼠狼也转过来，来个对比。这个独眼在哪？什么独眼？在这。因为从我这个视角看，它就是很小的，就你是写实派哈。对对对对对，来来来，俯视视角的数了。哎，先评价一下，觉得自己这个画的相似度啊，或者觉得自己这幅创作怎么样？我觉得，给镜头来展示一下。我觉得还不错吧，就是有那个过年的味道。算是你20年来画作里面的，算是一幅算是顶一级作个品了吗？水平中上游的一个作品了。那拿着你这幅年画，然后最后就是再说一句，就相关的跟鼠年相关的话吧。好，祝大家在2020年里，画工都数一数二，然后工作酬劳都数不胜数。对。哇哦！